出口位置是修在东方小区这位置，也就是说10米远甚至15米远就到小屯路是这个大量居民居住的了嘛。但是东方小区正好隔在小屯路和地铁站的中间。林先生家住小屯路，他告诉记者，以前小屯路的居民想要乘坐地铁的时候，可以穿过这个小区，直接到达地铁中曹司站的 B 出口。可是现在东方小区设立了门禁系统，导致他们再也无法借道穿越这个小区。所以现在把铁门一修，这围墙一围，其他人就进出不到，只有他们内部的人员可以凭来密码之类的。我们坐地铁只有绕路啊。或者就是等到3分5分钟，你就等到有他们内部人员进出，然后你就跟到借人家光了嘛。记者走访发现，小屯路的居民到达贵阳地铁的中曹司站 B 出口，通常有3条路。第一是穿越东方小区，目测直线距离不到50米。第二是从外侧的人行道绕行，这样的距离最远，大概有1公里多，因此很少有居民选择这条路。第三种也是很多居民选择的路径，通过踩踏绿化带从旁边的中曹司大桥下穿行，这样行走距离大概100米。虽然不算远，但要经历一个巨大的斜坡，而且泥泞湿滑。我们就是走那边过来，走来，绕肯定有点不方便嘛，那这个路没有修好嘛，那肯定都不方便。就在记者采访时，一位附近居民打算穿过东方小区，却遭到了门禁的阻挡。这后面的这住户很不方便，应该是需要刷脸或者用其他的卡吧。无奈，刘先生也打算通过踩踏绿化带到达后面的小屯路。我把这草坪也踏坏了，肯定坑瓜不平嘛，有腿脚不好的，估计更麻烦。通过一段草坪后，记者和刘先生来到了大斜坡前面。这个就比较也没台阶，正常人行走还行，如果是年纪大的估计够呛。这个按照坡还是比较陡，而且要很小心，如果是腿脚不方便的话，就会比较危险。坡度很大，这也没道路。那么，贵阳地铁能否为了方便乘客进出站，在这里修建一条道路呢？就这一问题，记者咨询了贵阳地铁中曹司站的工作人员。我们只是负责运营，然后具体建设方面的话，也不是归我们管，会跟领导讲就是这边的周围的民众会有这个需求啊，或者是有这个就是想法。好，我们这边也会给领导把这个问题给他反馈下嘛。百姓关注记者报道。